林啊，都係第3日嘅行程啊。佢係位於興義市，係國家5A 級嘅旅遊景區嚟嘅，亦都係世界地質公園。國內評佢為最美麗嘅5大楓林之一。佢以錐形嘅喀斯特楓林地貌而聞名。明代旅行家徐霞客曾到此一遊啊，大讚話：天下山峰何其多，唯有此處楓成林。遊覽萬楓林啊，好舒服下嘅，全程呢都係坐電瓶車，沿山路分段落車拍照。咁嘅安排真係唔錯。為咗增加遊人嘅興致啊，當局呢特登將一啲山峰因應佢哋嘅形狀、排列或者係數目而配給有趣嘅名稱，例如八卦田、福田、將軍帽、六六大順、步步高升、七星高照、八面威風等等。四季平安，講笑㗎咋？換一個角度睇，就變成七星高照。八卦田當然唔係我影㗎啦，福田呢張係我影㗎啦。2个小小的要求也听好了。第一，您的双手不能碰我们阿妹手中的酒碗，还有酒海，碰到的话要罚酒3大碗。第二，你的屁股也不能抬起来，所谓屁股一抬，从头再来。食嘢啊！食嘢啊！
Irene 係咪笑到咳啦？老呀妈耶耶，老呀妈老耶，呀耶好咩山顶嘞，山顶的好难啊，好难。好，那么接下来这个节目是不少有民族的壮语啊。刚刚所有好朋友也看到我的壮语是送祝福来了，还没有说我们节目壮语啊。好，我们壮宝的辛苦人啊，来喊起来，好吗，朋友们？咱们不要一直走到前面跑的肩膀上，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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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咱们后面音乐朋友们，后面音乐继续走起来！哎，拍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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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拍拍手！我们都是好朋友，再来！好，非常好，朋友们，继续。